好的主播探访百年沉船铁达尼号残骸的观光潜水器泰坦号，在十八号传出失联后，依照业者的估计，船艇上96小时的氧气供应已经在台湾时间昨天傍晚7点时全部耗尽。美国、加拿大、英国和法国都派出人力和物资投入搜救，不断跟时间赛跑，不放过任何一丝丝的希望。法国更派出深海无人探测机 Victor 6000， 这套设备能下潜到6000公尺深海，机器手臂可以解救受困船艇，或扣挂在受困船艇上，让水面搜救船可以往上拖吊。加拿大船只的 ROV 水下载具也已经抵达海底开始搜寻。不过在今天清晨还是传出了不幸的消息，美国海岸防卫队毛戈少将在记者会上表示，加拿大的水下载具在当地时间22号上午在海面下4000公尺处，距离铁达尼号沉船的船首约488公尺处的地方，先发现了潜水器的尾端残骸，再陆续发现更多碎片，推估泰坦号可能发生灾难性内爆。Essentially, we found five different major pieces of debris that told us that it was the remains of the Titan.Debris is consistent with a catastrophic implosion of the vessel. And so we'll continue to work and continue to search the area down there.而泰坦号隶属的公司海洋之门探险也发出声明，表示船艇上5人，包含英国亿万富豪哈定、巴基斯坦富商达伍德父子档、法国海洋学家纳洛莱以及海洋之门探险创办人兼执行长拉许全数不幸罹难。以上是为您掌握到的最新消息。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